今天晚上是越南队对波兰队的烟花比赛，现在是波兰出场，桥下满满的人啊，站得满满的，人山人海呀。每年一到烟花节，岘港就特别热闹，全国各地的游客都来到岘港，看一下桥上好多人，这边人满满，然后这边的人也满满。波兰队这个入场热度有一点慢，但是看后边会不会精彩一点。刚才越南队出场是很猛的，刚拍越南队的时候，宋哥是在这个桥下给大家拍的，现在我来到桥的上面，拍得更清楚一些。
哦，家人们，那个演出结束了。宋哥觉得越南队肯定是第一了，不用说了，确实越南放的比波兰更精彩一些。现在桥下是人山人海啊，大家开始撤场了。我们期待8月10几号，老婆？10几号中国？中国是3个星期，是星期6，是那个14号。我们期待下周6，8月14号，中国队对加拿大队。到时候宋哥过来给我们中国队加油，再见，再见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